你抱着剑要去哪儿？入凉州，过凉州。长安的月光，也像凉州这样好吗？他们想关注我，可我变成了一只大雁，飞来找我的观音。站在飞剑阁上的人，都能看见自己的故乡。一心任用结党营私，义军死。有时还无命。怀身无罪，无罪之人，不能束手。悠悠凉州撤，是梦山雪中伴随着葡萄美酒、夜光杯的诗意，期待和游侠们踏上这片山雪与诗酒交织的土地。全新 1.5 版本《飞雪满凉州》4月2日即将上线。本次影片将对于凉州地图所新增的内容逐一进行介绍。凉州版本更新后，河西主线剧情将迎来新的篇章。问月长安第2篇章《凉州曲》，一位年轻乐手踏上了心事重重的还乡旅途。长安，一片他从未踏过的土地，又会是怎样的故乡？故乡与他乡之祸，还乡与失乡之思，最终又是何解？河西荒战有故人，同醉金樽3000寻。今夜凉州歌舞曲，流传天下乐闲人。问月长安第3篇章指月亮。乱世的漩涡中，两人皆有自己的世俗既定需要扛着。一位被家族与传统禁锢的观音女娘，遇上了一个会变戏法的红衣小子，唯有对那长安明月的共同向往，为跋涉的人们指引着方向，传递着力量。观音垂首，端坐莲台，游历世界，月光遍照。观音不往，我宁不来。月在天上，月在怀中。本次凉州共新增2个辖记：河西卷4此生归唐。晚唐时期，河西地区沦陷于吐蕃统治，故事围绕着历史英雄张议潮展开，透过玩家与神秘少年阿回的视角，深入探索这位名将在历史洪流中的挣扎与抉择。河西卷5玉露为香，相传有佳酿月光酒，取葡萄精魄，融月华而成。饮者或言可睹故园烟景。酿酒少女阿依努为了从权贵手中救回父兄，与侠客共攀极寒高塔，寻觅传说中能酿出月光酒的冰葡萄。可月光啊，为何是红色的？红色的宴会结束了，只留下那一地的红色的河，流向故乡。那个名叫阿依奴的女子也不见了。本次凉州故新增2个镇守：五残，一座被风雪覆盖的旧府，一段迷雾掩埋下的阴谋。有人凿碑刻名，只求故人死因；有人以身四居，独向深处所真。何妨就义，那一缕忠魂，等后世为他盖棺定论。多人副本可获得称号持剑驱残星。正关侯，一座无人能翻越的天险，一条唯有英雄能踏上的归途。随着凉州巨变，关前路段，长安梦远。南归，南归，赶赴风涛者谁？无归，无归，侠者执剑问月。多人副本可获得称号雄关镇河月。本次凉州共新增3个野外首领：望月禅元，他从长安而来，背负着和亲的使命，在凉州的风雪与黄沙中扎根，兴办学校，建造水利。
他是百姓心中温柔爱戴的守护者。世人怜悯他的孤寂，叹息他在望乡台留下的玉桂不摇。但史书未载的真相是，他从未屈服于命运。在那九死一生的动荡中，他是守护安宁的星火，更是潜伏于玉池的望月龙女。他在等待雷霆降临，向天命发起最后的千钧一击。这一次，他直指9天云霄。何日可见？多人副本可获得称号“七笑登9天”。天路，在燕云世界的凉州，流传着一个奇迹：总有人在濒死之际，看见一只踏着青蒿的仙鹿，弯下身子看着它，再次苏醒时，竟奇迹般的重获新生。人们相信这是上天降下的慈悲，并将这只灵兽尊称为天鹿。虽然现在荒野茫茫，但石壁上留下的古老刻痕，依然诉说着它的传说。这究竟是天地的慈悲，还是世人的幻梦？多人副本可获得称号“白鹿访七崖”。缺口袋把戏团，缺口袋把戏团曾在凉州名噪一时，团中成员各怀本事，精通彩门绝学。他们幻化百象，以虚为真，只为博人一笑。他们登云拿星，灵巧翻飞，只为寻欢作乐。别看他们微如草芥，能把生活变成精彩的戏法，就是他们最大能耐。多人副本可获得称号“巧戏于冰咒”。凉州新增了4种生物：玉杯鸟，藏在玉杯里的小鸟，最喜欢亮晶晶的祁连玉。工匠们对这群偷杯贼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如果你在路边看到会走路的绿色玉杯，那里面一定躲着一只想找温暖的小家伙。木吞牛，这家伙壮得像座小山，力气大得惊人，手里那挥舞着大石柱。虽然身形看着笨重，但木吞牛还会化形入水的诡异身法。在凉州野外遇到这群牛人，记得先观察他们的进攻节奏再动手。双寒谷，徘徊在5味雪岭的双寒谷，生前可能是琉璃石所的可怜人，现在却成了浑身覆冰的怪物。他们渴望温暖，因为天下大乱，战火连年，各地势力割据一方，百姓们流离失所，无家可归，才会产生这种如诅咒般的灾祸。雪墩墩，雪墩墩其实是5味山的热情刺客，他最爱找人抱抱，但他的拥抱可会让你直接睡个长觉。虽然长得像个大雪球，但在这冰天雪地里，他的冲撞和泰山压顶可会让你瞬间破防。此次凉州新增武学，为大家带来了引颈期盼的唐横刀以及陌刀十方破阵。斩雪刀法，在燕云的江湖里有一门刀法，出招如雪落无声，再出则漫天风雪，这便是出自天泉派的斩雪刀法。此刀法的传人乃是20代霸头，人称灵霜仙子的沈寒英。当年他凭借这手独门刀技，在天下论武中连胜32位高手，夺得第一。然而在中渡桥一战，天泉300弟子血染白雪，阴魂尽失。自中渡桥归来后，沈寒英已是一夜白发。武学技飞鸿踏雪，消耗2格刀势，顺身向前突刺，随后快速折法，并带出数道残影刀光。入鞘之时，方圆之内的敌人都将承受多段重创，施展后进入持续12秒的热血难凉状态。武学技白刃杀将，以滑铲之姿低位破阵，启动瞬间自带短暂无敌，是反制强攻的绝佳手段。若能配合热血难凉状态触发强化招式，更能接上一记高额伤害的重刺。害生技剥雪寻春，此招是新法，双天白夜的核心反击技，在成功泄势、完整蓄力或横刀一舞后，皆能触发这记派生技。对非玩家目标，则可造成额外30%气血伤害。若在铁衣束魂状态下命中，则会出现安息君额外追击。
十方破阵。相传狂澜大帅张怀生拜师时先练陌刀，后学长枪。他手持那柄形如门板的安息残刃，在寒暑不辍的挥砍中，听见了昔年绝城孤军的喊杀声。这门武学，承袭的是安息忠魂，铸就的是归义锐破十方破阵。武学技万千军，单持陌刀挺身而立，换安息军魂。施展后，气血伤害提升8%，并获得体力束回效果。释放部分招式时，会出现安息军协战效果。武学技燃此魂，燃烧此志，双手持刀冲锋破敌。冲锋过程中可自由控制转向，并随时施展荡八荒，横扫四周。若冲锋持续3秒后速度加剧，再次点击即可爆发荡八荒，击斗了伤害，并获得最大气血15%的护盾加持。蓄力技焚此心，焚心之火化作重击断魂。技能分2段威力档位，一段蓄力下劈小范围伤敌，2段蓄力则消耗2格刀式，跃起重砸，造成中范围致命高伤。若配合唐横刀的热血难量状态，则蓄力速度提升50%，且刀式消耗减至1格。凉州将开放新门派狂澜。当一族体系踏平边疆，安息军全军覆没，最后守护国门的，竟然是一群带着枷锁的死囚。这群死囚受将军所托，穿着破烂的盔甲，抬着战友的棺材，一路向东逃亡。原本几十个人的队伍，被敌军一路追杀到只剩9个人。他们浑身是血，拼了命想回长安求救，以为朝廷会派兵收复失地。没想到，当他们终于抵达长安时，等到的却是紧闭的城门和朝廷想议和的消息。原来安息军早就成了被抛弃的棋子。那一刻，这9个人彻底绝望了。他们当场折断长枪，立下重誓：既然朝廷不救，那我们自己救。他们重返西域，沿途吸引了无数江湖义士加入。虽然被称为乱世逆旅，但这群残兵败将却成了大漠里最后的守护者。他们以浮游之力忠诚庇佑西域的狂澜。狂澜的入门方式共有3种。第一种，来到清河七伐坡的北邙遗址来祭奠先贤，喝下酒后会传送到地底，根据指引对着雕像摆出燕云石后，来到雕像后方，拾取地上的入门信件。入门需要喝世间9种美酒，便可加入狂澜门下，可以寻找商人购买酒，例如清河地图的真货商人。开封鬼市的酒肆商人，这里也可以购买到酒类。或者打开随身商店的交易界面，购买消耗品，这里也有许多酒类。另外还有投壶雅系的喝酒也计算在内，找9个不同的 NPC 进行投壶雅系9次也可完成任务。其数中的太白醉月喝酒也可算1次。当9种酒类都集齐之后，则会收到任务指引，前往神仙渡找狂澜入门长老向定花，与其进行拼酒小游戏后，即可拜入狂澜。第2种，在凉州地图完成奇遇一壶不归，首先传送到破碎凉州的节度使府，在倒塌的建筑物下方可以找到一个酒葫芦。之后根据任务指引来到指定位置，与老者对话后，完成后续一系列任务。结束之后，信箱会收到一封19个的来信。来到约定的位置，与其对话后即可加入狂澜。第3种，无门无派时，痛饮之人士不行，一有机会得入门机缘。来需谨记：饮酒时务必辨认真伪，可别酒醒梦回，发现自己拜入的是九流门。而狂澜的门派套装以红色为主色调，一袭赤锦战袍如烈焰般夺目，搭配玄铁打造的臂甲与鎏金护腕，当然还有狂澜必不可少的酒葫芦，悬于腰间，随时上演。入门后
可透过门泰商店取得狂澜专属头像与服饰。凉州地图分为昔日凉州跟风催凉州。完成镇守节度之死后，玩家将身至风催凉州，前往醉客台饮下炫色之酒，便可重回风催凉州。风催凉州和昔日凉州的探索内容和任务各有不同。玩家通关侠祭玉露为香后，即可解锁归旧年。前往醉客台饮下月光之酒，便可回溯到昔日凉州场景。瑞兽葡萄飞天镜，当玩家穿过镜子时，可以瞬间传送至其他位置。月影错叠，地图中偶有残迹，可连缀成纹路，通过变换视角，使其图案拼接相连，即可获得奖励。凉州地图的某些宝箱需要利用技能倒转乾坤，拿完宝箱也请紧速远离，否则会被砸伤。有些宝箱是半截藏在水面下的，靠近的话，宝箱会移动到其他位置。可以直接使用摄心拿月来拿取。另外，在地图浴池附近有一片区域，看起来像放了一堆宝箱在地上，但实际上是野外首领望月禅园的地方。凉州地图新增了2种细巧，分别是昆山青鸟对任意一只长按击按键，使其飞行轨迹倒转，让2只相撞在一起，即可令其结伴同游，获得碧影碎片。
九色鹿。九色鹿通灵性，需要以特殊角度观察云迹。让云朵在视野中拼接在一起，即可助九色鹿登云跳跃回到树下，获得壁影碎片。本次凉州地图新增了一种小游戏——逐月华。使用有限的捞月网，击中更多的月华来收集奖励。击中完整月华的时候，会同时捞起周围的月华碎片，达到甲等评分即可完成。捞月网共有3个种类，分别是会月网，扔不远，但能在终点激起大量水花，吸引周围月华；弦月网，扔出后会右偏，不精准，但飞行距离远，适合收集远处的月华。游月网拥有较为精确的直线轨迹，适合收集正前方的月华。在凉州地图共有6位可以游玩逐月华的 NPC， 分别是传送杯白血金阁的下方找望书翁，传送杯屯王村的上方找单轮子，传送杯天水集的下方找千里竹，传送杯天水集的右下方找王大全，传送杯酒泉的上方找仙阿女，传送杯酒泉的右侧找冰瀑布。凉州地图的丝竹雅韵总共新增了3首乐曲，分别是《凉州歌》、传送杯破碎天水墟的下方找康金明。此首乐曲难度较高，可多加练习。
古板棒数，传送碑滕王村的上方找孙无忧。水谷子，传送碑节度使府的右侧，找李中阳。以上便是此次凉州地图的介绍。燕云16胜，我们凉州见。